开门见山说一下你的条件吧。38岁，本科学历，有房有车，月薪的话5000左右。那你呢？我什么都没有。什么都没有，你也来和我相亲？对啊，那就是什么都没有才来找你啊！什么都有了，我来找你干啥？哟，没搞错吧？那你觉得我凭什么会看上你呢？你要什么样的？我要肯定是身高175以上，然后本科以上学历，有房有车，工作稳定的。那你多少岁啦38。你38岁，达到你这个条件，男的会选你吗？想一下。为什么不会选我？那大家听一下哦，1米75身高，然后有车有房，本科以上学历，那人家为什么不找25岁的？为什么找你啊？我是一名33岁的大龄剩女，我很后悔年轻的时候没有早结婚生子，以至于现在变成一个人人嫌弃的大龄剩女。在这里，我想跟年轻的妹妹说一句：趁着年轻，遇良人先成家，一定要遇良人先成家，千万不要等到我这个年纪再去后悔，再去焦虑，这个时候可能一切都来不及了，或许遇不到那个满意的想要嫁的人了。在中国的社交平台上，大龄剩女的标签越来越频繁地被提起。超过30岁的未婚女性正站在时代的十字路口，她们的声音越来越多，却往往夹杂着焦虑、愤怒、无奈与自我怀疑。一位33岁的女性记录了她第6次失败的相亲经历，从那之后呢，就再没有媒人跟她联系过了。别说38岁的大龄剩女不要彩礼，当天都没人要。我今年33岁了，我已经沦落到了无人问津的这种地步。感觉是不是就像网友说的一样，女生到了这个岁数，你已经到了这个年龄，你就再忍几年就过去了。因为从我3月份结束完人生中的第6次相亲之后，我就再也没有接到过任何人给我介绍的相亲对象，也没有人再给我介绍。我感觉是不是像我们这种年纪的，在人家媒婆那边会把我们这种岁数的推给男生以后，会直接被当面拒绝。我经常会想这个问题，会不会这种情况很多？所以媒婆被拒绝的次数多了之后，也就不会给我们这种岁数的人去操心了。因为我今天算了一下，我现在33岁，我距离40岁也没几年了，可能再过几年是真的生不出小孩了。所以女生真的会在这个年龄阶段会特别焦虑生孩子这件事情。我在想，大龄剩女真的会不会就这样像大家说的一样，忍几年就真的孤独终老了？女孩在视频里语气故作轻松，但屏幕前的我们知道她并不轻松。另一位大龄未婚女性也在网络上吐露自己的苦衷。她说她没有时间去线下奔现，相亲网站又鱼龙混杂，并且费用昂贵，让她彻底失去了信心。我33岁大龄未婚，现实生活中根本就没有人给我介绍相亲对象，所以只有来网上碰碰运气了。但是网上又鱼龙混杂，没有勇气和胆量去线下奔现相亲，除非有前期一定的了解，但是这些都需要时间呀。现在对我来说，时间就是金钱呀。哎呀，瞬间又觉得更加焦虑了。你们说要怎么办呢？婚娘机构我是不想去，因为我之前去过一次，感觉问的问题那些我又没法回答。对，还有一点要交一定的费用，我这个抠啊，我也不想交那些费用，更不想去回答那些赤裸裸的问题。一位32岁的女性在视频中说出了她最深的恐惧。过去她有过选择权，曾有人给她介绍过高富帅、富二代，可是她一个都没看上。而现在剩下的全是歪瓜裂枣。过了30岁之后，找对象是越来越难了。我今年都32岁了，我就突然有一种特别不祥的预感，我觉得我这辈子可能都嫁不出去了。我真的有这么差吗？我觉得我也不丑啊，而且性格各方面都挺好的，为什么找个对象就这么难呢？我就纳了个闷儿了。一想到这里，我就特别的后悔。我发现我现在真的是愁的整天整夜都睡不好觉，家里边一天到晚也催得要死。现在的心情真的非常的慌，而且一年比一年着急。我也不知道现在的男人都是什么想法，真的不喜欢找大龄剩女吗？人家该结婚的早都结婚了，孩子都2、3个了。我也非常的后悔自己没有早一点结婚，现在想结个婚是越来越难了。而且现在没人介绍的，虽然谈不上什么优质男吧，基本上也都是别人挑剩下来的。介绍的那些歪瓜裂枣的相亲对象，
我真的都不想多看一眼，一点都没感觉。实在不行，我就随便找个男的嫁了得了。这位33岁的大龄未婚女性不再抱怨婚恋市场，她开始直面更深层的问题——精神内耗。她说，她失眠、焦虑，社交为零，工作没有心思，生活一团糟。她想放下结婚生子的执念，却又担心一旦真的错过了生育窗口，将会终生遗憾。我是一名33岁的大龄剩女，我最近极度的焦虑和内耗，我已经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了，因为我现在连基本的正常睡眠都保证不了了，每天的作息混乱，没有社交，工作生活都是一团糟，工作也没有心思好好做了，生活上也没有耐心，而且零社交，根本就是纯粹的零社交。我来到互联网，本来以为互联网是可以救赎我，但玩了一段时间，发现互联网也是救赎不了我的。哎呀，我接下来要怎么样调整我自己呢？生育焦虑，不行我就线下相亲吧，也不知道能不能解决这个问题。女生试着安慰自己，如果真的生不了孩子，那我是不是可以开始躺平了？饿不死就行，有饭吃就行。这不是放弃，这是一个人被现实逼到极限后的自我防御机制。然而呢，他们也知道，真正放下谈何容易？因为在这个社会，女人的年龄从来不是数字，而是枷锁。我根本没有想到我会嫁不出去，但事实上我已经42岁了，根本就嫁不出去了。我也没有想到42岁了居然这么难找，但事实上我的社交圈子后的年纪根本就是不好找。我也没有想到男人根本不找大龄剩女，我也没有想到大龄剩女她本身并不优秀，她居然还嫌弃大龄剩女。真心的给那些年纪小的妹妹们一个忠告：男人没有房子不重要，没有车子也不重要，没有彩礼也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得把自己嫁出去，别像我一样给自己砸手里边了。残酷的是，即便是颜值在线、学历出众、事业稳定的女性，也难逃剩女标签的裹挟。比如像是老师，80后到00后的女老师都没有人要。我真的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现在像我们苏州的女老师会这么的不受欢迎？我发现现在女老师真的是我们相亲市场上面的重灾区。就我们这边的女老师都到什么程度了呢？就是从80后到90后到00后的女老师都有，未婚的、离异的都有，幼儿园老师到大学老师都有。其实呢，他们的颜值也都还可以又有气质，然后工作呢又稳定又体面，收入也都还可以。但是呢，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很多男生只要一听到说是女老师，他立马就拒绝了。我真的是有点搞不懂。还有业内人士指出呢，在当前的婚恋市场当中，教师的这一职业，尤其是女性教师，在昆明被认为是婚恋匹配中处境较为艰难的群体之一。现在女老师已经占据了昆明整个相亲市场的半壁江山了。稍微条件好一点的男的，你去相亲，相10个有6个都是女老师，而且女老师的要求基本上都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，没啥区别。希望男方有房有车有编制，工作单位还不能太一般，但是有这些条件的男的又不想找女老师，这就挺有意思的。干我们这行的都知道，公立学校的老师基本上都是事业编，收入稳定，五险一金等各种福利一样都不会少，而且还有寒暑假呀。去银行办业务都是银行喜欢的人群，这么好的职业，怎么找对象还这么难了呢？那么还有一些条件更为优渥的女性，她们有房有车有稳定的工作，甚至是教师、公务员、企业高管，家庭背景良好，但她们却小心翼翼地对媒人说，不要透露我的家庭条件，怕吓跑对方。她们愿意为爱降低物质标准，但现实却不愿意为他们让步。你们根本不晓得女生为了找到对象有好努力，瞧那点最近来了很多条件很好的女生，她们在学历、工作、家庭上面至少都有一点是非常优质的。学历有啥子本科、研究生，工作有啥子公务员、教师，家庭有啥子父母是体制内的，有些是经商的，条件都非常的好，甚至有些还有住别墅的。他们让乔乔帮忙找对象，乔乔其实也不好给他们匹配因为条件真的是太好了，怕那些普通的男生都入不了他们的眼。没想
到那些女生就跟乔乔说，最重要的还是看那个男生的三观和工作那些，然后看下照片长得阳光干净都行了。乔乔帮他们安排约会的时候，他们还专门说，你不要给那些男生说我的工作家庭那些哦，你要说的话也说撇一点，不然我怕那个男生都不来见我了。乔乔也是问了一下原因嘛，他们都是说自己的条件那些都好的，也不需要对方有好大个经济基础，两个人互相喜欢都行了，希望对方不要有太大的压力。那些女生为了找个对象啊，也是拼了。也有人说，这一切都是剩女自己活该。比如一位婚恋机构1名93年出生的男会员就说的理直气壮：我宁愿孤独终老，我也不会去大龄剩女的。这个呢，是我们昨天一位93年的男会员说的原话。他说呀，如果一个女生长得还好看，性格还好，早就在年轻的时候被别人抢光了，怎么会被剩下呢？现在的这些剩女啊，她们总是幻想着高富帅，而且呢，还特别喜欢拿物质去考验一个男人，都是没有公主命但是却有公主病的人，稍微一不顺他们的心啊，就会大张旗鼓的闹。反正呢，他是不会找这样的人的。你们觉得他是对的吗？男会员的话听起来很尖刻，但是在无数男性的眼中，这就是现实。而这种所谓的现实，在另一个35岁的女性身上变成了血淋淋的代价。35岁的大龄剩女就因为喜欢一个人想主动靠近，结果呢被骗财骗色骗感情，讨债的过程之中还被打被骂，完了还要被泄露隐私，被造谣污蔑成做小三的送外卖的。哎，经此一战筋疲力竭，说实话我现在真的对爱情和婚姻没有太大的期望了，就感觉啊还是好好搞事业吧。也许每个人都有每个人适合的发展道路，我呢可能就天生适合搞事业。最近还得在西藏继续处理这个事情，等待的结果实在是太过于煎熬了。大家都知道，在这件事情的刺激下，我的躁郁症加重，1个月被送往医院抢救，光洗胃就洗了3次。博主曾认真的期待爱情，如今却只想逃开这个词。但现实不仅仅是情感创伤，更有一层社会性的羞辱。在相亲市场中，她被年轻的、物质的、粗暴的规则逐渐碾压。这位女博主的相亲角视频曾在网络上疯传。这博主渐渐的明白，她不是没人爱，而是她成了一种被挑剩的商品。还有些人呢，终于忍不住提出反思：大龄剩女岁数大不是问题，大龄只是结果，不是原因。网上最新的统计数据说，现在单身女性有1.16个亿。很多女生为什么单身？老是幻想着偶像剧般的爱情降临在自己头上。我想说的是，霸道总裁白马王子没降临在20多岁你的头上，降临在30多岁你的头上了。霸道总裁他真会挑日子啊！大龄剩男呢是越活越清醒，他知道自己穷；大龄剩女他是越活越矫情，他不知道自己丑。还有一些不爱社交的小仙女，不爱跟人接触，特别是男的他更不愿意接触了。他们为什么单身？不出门，不社交，不约会，不主动，不私聊，就等着白马王子主动来找你，等待一场入室抢劫的爱情。每个人都清醒一点，接地气一点。你父母是普通人，你也是普通人，普通身材，普通学历，普通长相，普通工作。公主生来就是公主，王子爱上灰姑娘，那个灰姑娘的父亲是伯爵呀。灰姑娘不是普通人，她父亲也不是普通人。王子跟灰姑娘那是门当户对，知道吗？岁数大只是大龄剩女身上最小的问题，大龄只是他们被剩下的结果，而不是原因。很多女人年轻的时候并不缺追求者，但是他们在恋爱的时候不断的消耗男人耐心，最终让那些愿意真正付出的人都离开了。他们不是被剩下，他们是主动的过滤掉所有可以接受他们的男人。而造成这些问题的原因呢，网友总结到，首先呢是情绪价值被频繁的挂在嘴边，成为衡量关系质量的核心标准。一些女性在感情中不断用考验的方式来确认对方是否在意自己。其次就是部分女性标榜独立女性的身份，但在现实生活中却缺乏经济的基础。一些人实际处于低收入甚至是负债状态，却在恋爱中将所有的经济责任推给男性。第三点是偷换概念，他们把要钱变成要态度。比如在彩礼和物质要求上，他们最擅长把赤裸裸的利益包装成要态度。比如我要的不是钱，我要的是你的一个态度。可如果一个男人真没房没车，他们跑得比谁都快。这种虚伪的话术只会让男人觉得自己被算计。第四点，明明是他们自己的择偶标准脱离现实，却怪所有男人都配不上自己。比如他们自己月薪5000，却要求男人年薪100万；自己脾气暴躁，却要求男人无限包容。他们从不反思自己，反而认为优秀男人都瞎了眼。这种认知偏差就让他们在单身路上越走越远。男人嫌弃的不是他们年龄大，而是他们又老又难搞。年龄可以宽容，但作死的性格没有人愿意买单。那还有博主提醒大龄剩女，现在2000年代出生的一代人已经步入25、26岁的适婚阶段，他们正在积极地进入婚恋市场。
与之相比，30岁以上的单身群体所拥有的主动权和选择空间正在被不断的压缩。确实呀，从人口数据来看，随着人口老龄化的趋势加剧，婚恋市场呈现出年轻化与分层化的趋势。年轻一代因为社交方式多元，选择机会会更大，而大龄未婚者则面临着更严峻的竞争。而与此同时呢，传统审美与现实评价体系对年龄的敏感度并未减弱。许多女性即使在能力、性格等方面优势明显，也难免避免外界对其年龄、外貌状态的评判。另外呢，婚恋行业从业者在工作中观察到一个普遍的现象，很多女性在情感规则上缺乏明确的目标，对择偶的标准设定许多过多的条框，几乎每一项都是有门槛。这种高度理性且筛选式的思维方式，在现实的婚恋市场中，往往导致是责无可责。我前阵子帮一个90年的女生物色了一个92年的男生，其实2个人都是有工作的其实都挺不错的。相处了2个多月之后呢，男生这次5一回来想邀请她出来多认识、见一下面、了解。那个女生就说这有事那有事情，然后男生又提出说去拜访一下叔叔阿姨让大家就是认识一下。然后女生又说太早了才见了几次面不方便。那其实真正到了这个时候大家都很知道自己想要什么，我们就是为了婚姻而去的。在这个时候不是像过去那种小姑娘谈恋爱了呀，对吧？我们更多的就是把一些现实的情况摆在面前，觉得合适大家相处就谈得来，不要耽误彼此。这样子的情况下很容易女生把自己给耽误了，对吧？大家都不是小姑娘了。事实上，很多未婚的大龄女性，她们并不恐婚，而是恐将就。在一个缺乏家庭支持的系统、对女性依旧有传统期待的社会当中，结婚从来不是一种轻松的安定，而往往是另一种失去自我的开始。她们并不想挑战婚姻制度，也不是刻意逆反，她们只是不愿为了逃避孤独而走进另外一种更深的孤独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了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是美玲，我们下期节目见。